北透風扇3，夏日涼感革命，隨時隨地自帶微風，酷熱退散，清涼隨行，告別黏膩悶熱。北透風扇3內建超靜態風扇，3檔風速自由調節，瞬間降溫5攝氏度。無論是通勤、戶外運動，還是辦公室冷氣不足，一鍵開啟你的個人空調，輕盈透氣，科技面料加持，用專利蜂巢網布，吸濕排汗速度提升50%，搭配隱藏式風道設計，氣流均勻環繞全身，重量僅250克，摺疊收納不空間。旅行露營必備神器，續航力超強，智為控溫 ，USB-C 快充2小時，續航長達8小時，支援行動電源隨充隨用，內建溫度感應器，自動調節風速，涼感恰到好處不絕涼，時尚百搭，機能美學，極簡剪裁加多式選擇，後背隱形風扇設計不突兀，從街頭到山系風格都能駕馭，防潑水塗層應對突發小雨，機能與顏值完美平衡。